欢迎来到韭菜视频，感谢您的点赞、关注加留言。前戏真的很重要，快艾特他一起来看看吧。我操，这是什么鬼？这开着，突然之间就没动力了，油门也加不上，电门也给不了，刹车幸亏刹车还有反应，现在动力就断掉了，熄火之后重新启动也启动不了。衷心的给要买比亚迪的小伙伴们一句忠告：别买了，比亚迪现在已经修不过来了。现在电动车行业是为了指标而罚款，是为了罚款而罚款。因为，怎么说呢？很多同行给我反馈，少的1000多、2000多，多的1万多、2万多、3万多、5万多，只要进到你店里，必然要罚款。电自达标查电膜，电自电膜达标查电池，电自电膜电池达标查充电器，充电器达标查消防，消防达标甚至把你的车来质检。我承认我是韭菜，行了吧？我们今天的故事从一台在深圳上空盘旋的无人机说起。随着一声令下，中国各大城市对电动车的治理进入了一个全新的、充满高科技感的时代。一刀切的标准是55公斤，只要你的车超过了这个重量，那就直接扣车罚款，没得商量。如果你敢冲卡逃跑，别担心，天上的无人机会进行全程取证，地上的执法人员会精准追踪，最后再来一趟客客气气的上门劝导服务。这整个阵仗搞得跟追捕重刑犯一样隆重。一个普普通通的上班族，就因为骑了一辆代步的电动车，突然之间就成了需要动用无人机来监控的重点对象。但这里面有一个充满了黑色幽默的逻辑悖论：一台55公斤的电动车和一台65公斤的电动车在使用安全上的本质区别到底在哪里？更关键的是，现在市面上绝大多数的电动车出厂时的裸车重量就已经接近甚至超过55公斤了，只要你装上电池，就必然会超标。那么问题就来了，既然一装电池就必然超标，为什么不去从源头上查禁那些生产超标车的厂家？为什么不去监管那些明知超标还在公然销售的商家？为什么这些厂家和商家可以照常纳税、照常卖货，而到了最后却要等到车到了普通老百姓手里，骑上了路，才动用高科技无人机来进行精准打击呢？这在社会学上有一个专门的名词，叫做被动违法。先是制定一个根本不切实际，让大多数人必然会触碰到的规则红线，然后再名正言顺地告诉你，你已经越界了，所以我要处罚你。这种治理模式其实是整个社会管理体系的一个缩影，我称之为制度镜像，上游监管形同虚设，下游执法却严厉无比。厂家可以肆无忌惮地生产，商家可以心安理得地销售，发票稳稳地开，税金按时地收。可一旦轮到终端执法环节，所有的枪口就只对准了最底层、最没有反抗能力的普通民众的钱包。他们嘴上说这一切都是为了安全，可如果他们真的关心安全，就应该从根源上抓起，先把那个不科学的出厂参数给改了，把所有一装电池就超标的车型全部强制下架整改，然后给市场和民众留出一段合理的、可以更换合规车辆的过渡期，这才叫做科学的、人性化的治理。更扎心的现实在于，当高高在上的无人机在天上高举高打的时候，地上那些骑电动车的民众只能低头低走，生怕被哪个摄像头拍到。那些制定规则的老爷们显然是不食人间烟火的，他们大概从来没有在炎热的夏天骑着一辆55公斤的小车去爬一个2公里的长坡，也大概从来没有体会过拎着一块几十斤重的电池，吭哧吭哧的往没有电梯的5楼家里搬的辛苦。普通人最日常的通勤需求就这样被他们折腾成了一场每日都要经历的渡劫，出去买个菜、上个班、送个货都得像做贼一样偷摸着骑。有人问，这到底是缺钱还是缺德？我只能说一句，挑最软的柿子捏，永远是最省力、风险最小的选择。查几辆电动车罚点款，能凑得上一个贪腐大案造成的财政窟窿吗？哪个倒台的官员家里超不出几个亿的现金，怎么不见他们大规模的动用无人机去天上取证？所以说这件事儿从来就不只是一个简单的超标不超标的问题，它真正考验的是一个社会治理的底层逻辑。你制定的标准到底科不科学？你对问题的源头到底问不问责？你的治理手段到底是向上用力，还是只敢向下施压？以及在那些老爷们制定规则的时候，他们到底有没有把普通人的真实生活算计到他们的模型里去？骑个电动车何德何能要被当成罪犯一样追着拍？在他们的规则世界里，普通人的日常究竟占了几分重量？
这个世界已经如此破破烂烂，总需要有人来缝补。但那个负责缝补的人，不应该是一个个被罚到瑟瑟发抖的骑车人，而应该是那些在源头放水，却只敢在末端耀武扬威的人。如果说罚款还只是对你当前财富的一次性掠夺，那么在房地产这个领域，银行则发明了一种更具创造性的、可以代代相传的债务枷锁。在无锡，有的银行已经悄然推出了可以将房贷期限延长至100年的百岁贷。这意味着什么？这意味着父母亲这一代人辛辛苦苦地还房贷还到70岁，如果还没还清，剩下的债务余额可以由他们的子女像继承遗产一样继续接力背下去。过去人们常说代代相传的可能是太奶奶留下的一只成色很好的玉手镯，而如今代代相传的却变成了一纸冰冷而沉重的房贷合同。30年前，所有人都告诉你，买房就是购买优质资产，是实现财富增值和保障的最好方式。可30年后的今天，人们却悲哀地发现，买房成了一副压在几代人肩膀上长达100年的沉重锁链。从父母到子女，从一代人到几代人，银行用冷冰冰的、不带任何感情的数字，把一栋钢筋水泥的楼房活生生地变成了一场跨越几十甚至上百年的债务传承。在这样的经济背景下，如果你有机会走遍中国那些4、5线的内陆小城，你会发现一个更加残酷的现实：这些地方的经济和社会早已失去了任何生机和活力。这些小城市本来就极度缺乏能够自我造血的支柱性产业。再叠加了最近几年的经济整体萧条，那些稍微有点想法、有点能力的人，早就想方设法地逃离了。最终留下的，除了那些走不掉的老弱病残，就只剩下了满眼的冷清和荒凉。这是生我养我的地方，我离开我的家乡有25年了。我不知道你们离开你的家乡有多少年了，你有多少年没有回家了嘞？你有想要回你的家乡吗？那些曾经在夜晚也人声鼎沸的商业街，如今大部分都大门紧锁，上面贴着旺铺招租的告示，早已布满了灰尘。即便还在开门营业的商铺，也大多是门可罗雀，寥寥无几。在前些年那场由上至下推动的疯狂的大开发浪潮中，这些本该按照自己节奏慢慢发展的小城，也被迫硬生生地跟随着大城市的步伐，到处掘地3尺，大拆大建。结果呢？一个总人口不过几十万的小县城，怎么可能拥有像大城市那样的人口红利，去支撑如此大规模的房地产开发和城市扩张呢？最终的结局就是耗尽了所有宝贵的土地资源，掏空了本就脆弱的地方财政，到头来只留下了一地鸡毛和永远也还不完的沉重债务。你以为还能在这些地方看到的所谓繁荣，其实也只不过是一些吃吃喝喝的消费假象。而能够支撑起这点虚假消费的，无非就是那些还能从财政手里领到固定工资的群体，也就是我们常说的公务员、准公务员以及在编的事业单位人员，比如老师、医生、市政员工等等。他们依靠着中央财政每年几十个亿的转移支付，来勉强维持着这座城市一点点微弱的温度。这种经济模式被一些经济学家称为公仆经济。一旦一座城市的经济只能依靠这种模式来运转，那就注定了它的危险和脆弱。因为整个市场缺乏弹性和活力，就像一潭永远不会流动的死水，怎么可能带动起真正意义上的经济增长呢？时间一久，小城里剩下的就只有依靠人情世故来运转的圈子经济。圈子变得越来越小，人情的关系网却越来越复杂，最终导致的结果就是想办成任何一件不托关系的正经事儿都变得越来越难。剩下的那些无权无势的普通人，要么选择彻底躺平，要么就只能远走他乡。最终，这里就只留下了一个彻底失去了生机，只能在内部不断消耗的恶性循环。更具讽刺意味的是，直到今天，还有一些高高在上的专家学者在建议要大力发展县域经济，要推动城乡融合。结果呢？他们所谓的发展还是老一套，继续砸钱，搞那些华而不实的绿化工程，拆掉旧的街区，建起新的仿古建筑，把街道亮化的如同白昼，再去搞一场劳民伤财的创城运动。他们殊不知，国家的金库早已填不满这一张张贪婪的大嘴了。其实，一个小城市所需要的真的并不多，它不需要什么摩天大楼，也不需要什么高端的奢侈品商场。你难道没有发现吗？在很多地方，有时候农村集市上的人气比市中心那些冷冷清清的大商场还要旺得多。一条街其实就是一座城的灵魂，路边摊升腾起来的烟火气才是老百姓最真实、最鲜活的生计所在。可就是这样一点点卑微的生计，却在一次次的城市管理运动中被无情地取缔了，取而代之的是一座座空荡荡的、毫无生气的规划样板间。可笑的是，那些真正说了算的老爷们，他们从来就不懂这些，也根本不想去听懂。他们真想做事吗？资源全在他们手里，从来都不是没有办法，而是在于要不要换一波真正想做事的人上来。
这种官僚体系的傲慢与无能，最终必然会催生出系统性的腐败。我还是给你举个例子吧。2020年4月30日，湖南省株洲市天元区的区委书记周建光回到了他自家的那栋豪华别墅里，却发现家里被盗了。清点了一下，发现少了4块总价值超过14万元的名牌手表，还有6000多美金、1.4万港币和15万元的现金。起初，这位周书记并不打算把事情闹大，毕竟这些东西是从哪儿来的，他自己心里比谁都清楚。一旦报警，就等于把自己的小金库暴露在了阳光之下。可他的老婆却是一个非常硬气的女人，她对自己丈夫说：“你怕什么？在这块地盘上，你是一把手，别人怕你还来不及，你难道还怕一个区区的小偷吗？”于是就在当天，周书记的老婆就气势汹汹地跑到了派出所报了案。警方接到一把手家属的报案，自然是雷厉风行，不敢有丝毫怠慢。立案之后不到3天，犯罪嫌疑人李某就被抓获了。可谁能想到，这个李某并非什么职业大盗，而是周建光原来的司机。他对这位老领导家中的那些灰色收入可以说是门儿清。案件到这里本可以低调收尾，周书记甚至还大度地给小偷签下了一份所谓的谅解书，希望法院能从轻处理。没想到就在一审判决下来的同时，整个舆论彻底炸开了锅。网友们纷纷在网上质疑，一个区委书记每个月的工资才多少钱？他凭什么能住得起豪华别墅，开得上100万豪车？他又凭什么能在家里囤积这么多的外币和名牌手表？这些财产到底是从哪里来的？这个时候，周书记那位硬气的老婆又使出了一招，她公开对媒体回应说：“我们家的财产都是合法的，而且我们已经主动向纪委做了汇报。”这一手漂亮的踢皮球，看似把责任推得干干净净，实际上却把问题彻底地送上了风口浪尖儿。纪委本来可能还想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可事情闹到了这个地步，不查已经无法向公众交代了。结果这一查挖出来的黑幕，那真是触目惊心。周书记平时吃一顿饭就能花掉10几万，桌上摆的甚至是国家保护动物，利用公款出差吃喝，一顿饭花掉2、3万都算是小意思。平日里更是大搞权钱交易，收受的财务数额已经达到了特别巨大的级别。到了2022年5月，眼看已经无法再掩盖下去的周建光彻底绷不住了，主动向纪委投案自首。最终他被开除了党籍和公职，所有违法所得也都被依法收缴。一个64年出生的老官僚，本来再熬上4年就能平平安安的退休，享受他搜刮来的民脂民膏了。结果却因为自己老婆一次硬气的报警，被一个小偷亲手送进了万劫不复的深渊。你说这讽刺不讽刺？我们昨天刚刚讲了一个3个绑匪意外立大功的故事，今天再搭配上这个小偷反腐立大功的案例，你就能品出当今这个时代的底色了。也许这就是当下的真实写照。当一个系统内部的纠错机制完全失灵时，它的崩坏往往会以一种极其荒诞、极其黑色幽默的方式，从最意想不到的地方开始。有句老话叫“杀人放火金腰带，修桥补路无尸骸”。这句话乍一听充满了戾气，但其实他说的是理想与现实之间那种残酷的撕裂，是这个世界里善恶因果常常错位的讽刺。在历史上，这样的例子并不少见。比如明代那位以铁面无私而著称的清官海瑞，他在担任应天巡抚的时候，曾经主持修建了吴淞江的水利工程。这项工程虽然只花掉了5、6万两白银，却解救了沿岸数十万灾民，为日后整个江南地区的繁荣打下了坚实的基础。可以说，没有他当年的治理，就没有后来苏州河的畅通，更不会有远东第一大都市上海的崛起。可就是这样一个刚正不阿、一心为民的好官，却因为得罪了太多的权贵，最终落得个被罢官的下场，晚年穷困潦倒，甚至要靠亲朋好友的接济才能过日子。这就是修桥补路无尸骸最真实的写照。可话说回来，善因并不会因为一时的不公而消失。海瑞的所作所为早已在老百姓的心里埋下了一颗正义的种子，哪怕他本人的结局是凄凉的，他却给后世那些正直的读书人留下了新安济市的巨大勇气。然而在现实的利益博弈中，人与人之间的选择似乎早已分出了截然不同的方向。有的人始终坚守着自己的良知，相信这个世界终究还有真理可言，但他们的人生道路却常常走得异常艰难。而另一些人则选择追逐权力和崇拜权威，他们似乎更容易在这个丛林法则盛行的世界里成为所谓的胜者。当你还在为了一个理想中的更美好的生活而拼尽全力的时候，他想的可能只是如何才能踩在别人的肩膀上去做一个人上人。这就是价值观的根本不同，是世界观的巨大差距，也是人生观的最终分道扬镳。所以说，方向不同，不必强行同路。三观各异，最终也只能各有归途。比如在上个世纪的冷战时期，世界上就出现过一个非常奇怪的地缘政治现象。苏联作为社会主义阵营的老大哥，到处慷慨地撒钱撒粮食，给那些所谓的朋友们送武器、派顾问、建工厂。
可几十年过去，他们换来的却是这些盟友的数量越来越少。很多国家甚至一旦苏联停止了援助，就立刻毫不犹豫地倒向了以美国为首的西方阵营。可同样是在20世纪，我们再看另一个老牌帝国英国。英国曾经在全球拥有过78个殖民地，按理说这么多地方都曾被他残酷地打压和剥削过，独立之后早就应该对他恨得咬牙切齿了。可结果却是在这些国家纷纷独立之后，其中竟然还有50多个国家自愿地选择加入了以英国为核心的英联邦组织，甚至在很大程度上还对他们原来的宗主国英国保留着一份复杂而微妙的尊重。这到底是为什么呢？历史给出的答案其实就藏在200多年前的一本书里。1776年，一位名叫亚当·斯密的苏格兰哲学家写下了一本足以改变人类历史进程的著作《国富论》。这本书彻底地颠覆了人类对于财富这个概念的理解。在这本书出现之前，全世界的人，从东方的皇帝到西方的君主，都普遍认为黄金、土地、矿产这些有形的资源才是财富的唯一来源。所以，一个国家要想变得富强，最直接的办法就是去发动战争，去征服和掠夺别人的土地与资源。可《国富论》却石破天惊地指出，一个国家真正的财富，并不在于它拥有多少黄金和土地，而是在于它的劳动生产率的高低。而劳动生产率的提升又来源于精细化的社会分工与自由化的市场协作。后来的英国人就基本是按照这个逻辑来管理他们庞大的殖民帝国的。比如当年的缅甸，英国人在那里修建了现代化的铁路和港口，推行自由贸易政策，并鼓励缅甸专注于自己最有优势的大米种植和出口。结果在短短几十年的时间里，缅甸一跃成为了当时全亚洲最富庶的国家之一，人均收入甚至一度超过了日本。而苏联的援助模式呢，它给你的是一条已经捕捞上来的鱼，但这条鱼的身上却绑着一根看不见的绳子，你吃了这条鱼就必须得听它的话，只要它一收紧绳子或者停止给你送鱼，你马上就会饿肚子。而英国人留下的则不一样，他给你提供的是一根现代化的鱼竿，以及一套如何高效捕鱼的方法和规则。哪怕他最初的目的也是为了让你替他打鱼，可等到他最终离开的时候，这根鱼竿和这套方法都还在你手里，你依旧可以依靠这些自己去继续钓鱼。所以归根结底，苏联撒出去的是真金白银，但结果却是越帮越穷。而英国看似是在剥削，最后却在他的前殖民地留下了一套能够自我生钱的制度遗产。问题的关键从来就不在于给了多少资源，而在于留下了一套什么样的制度。财富的持续流动从来都不是依靠慷慨的施舍，而是依靠公平、透明、可预期的规则。说到底，文明的方向其实就是财富的方向。就拿中国南北的经济来打个比方，北方经济之所以长期落后于南方，原因有很多，但其中最关键的一点就是跟错了大哥。很多人会说这是因为北方的气候不好，可你放眼全球就会发现一个很有趣的现象，与中国北方处于相同纬度的地区，比如西欧、北美、日韩，往往都是这个星球上经济最发达的地区。反倒是那些与中国南方处于相同纬度的地区，比如东南亚、南亚、拉美、非洲，真正实现繁荣的并不多。那什么才叫跟对大哥？我们看北方的经济模式，尤其是东北地区，在历史上曾经是把所有的宝都压在了他的老大哥苏联身上，乃至延续到今天的俄罗斯。东北的重工业体系是苏联人帮助搭建的，东北很多城市的建筑是苏式的风格，甚至东北一部分人的豪爽而又好斗的气质都与他们的邻居一脉相承。我们再看南方，江浙沪的经济腾飞靠的是谁？是日本、韩国和新加坡。光是在上海就有超过5000家日资企业，在苏州不仅有上千家日企，还有400多家来自新加坡的高科技企业。松下、佳能、三菱、三星、LG 这些来自一线发达国家的外企，共同撑起了整个长三角的制造业脊梁。福建的故事是由超过1万家台商共同书写的，而广东的经济奇迹则主要靠的是来自香港和台湾的资本与管理经验。整个中国的南方沿海地区，他们在过去40年里所紧紧拥抱的都是以市场经济为核心的现代海洋文明。而北方呢，即便是那些曾经出现过短暂繁荣的地区，也无一不是由这种外来文明所带动的。比如山东的胶东半岛曾经依靠着4000多家韩资企业一度变得非常繁荣，辽宁的大连更是日本企业在中国北方的桥头堡，一度有过1成千起的盛况，当地的日语培训机构甚至比英语培训还要火爆。可今天呢，随着地缘政治格局的变化，韩企走了，日企也走了，那些曾经繁荣的幻影也就随之烟消云散了。结论其实很残酷，当文明选择离开的时候，贫穷也就不远了。而如果你选择去和一个流氓勾结，那么最终的下场也只会是同流合污。在这样一个社会里，底层的民众自然也就会活得越来越没有尊严。比
比如最近有一位72岁的自认为受了冤屈的老人去当地的信访部门上访，结果仅仅因为他对某些政策不太了解，竟然就遭到了一名信访干部的当面辱骂。老不死、老糊涂、老东西，这些连普通人都轻易不敢说出口的侮辱性极强的词汇，你一个堂堂的代表政府形象的信访干部，怎么就能如此自然地脱口而出呢？这件事发生在8月12号的湖南湘阴县。10天之后，当地镇政府发布了一份官方回应，他们轻描淡写地说，这是因为双方在沟通上存在一些差异，而那位吴主任只是主观上存在一些急躁情绪，他的工作方法有待改进。处理结果呢，仅仅是严肃批评教育，并责令他上门向老人道歉。说实话，我对这个处理结果感到非常不满意。这根本就不是什么工作方法的问题，这是最根本的对人的态度的问题。因为你伤害了群众的感情，严重破坏了地方政府的形象，难道就只是道个歉，教育一下就完事了吗？节目的最后呢，韭菜我想说，这个事件最可怕的地方在于，那个本该是帮助底层民众解决问题的人，结果却成了一个对他们造成2次伤害的人。这说明这些同样身处社会底层，只是穿上了一件制服的基层干部，他们从骨子里就根本没有把其他的底层民众放在眼里，在他们心中，连对一个72岁的老人最基本的尊重都已经荡然无存了。这期就聊到这儿，我是韭菜，咱们下期再见。啥都不说了，还能说什么呢？丢人。我们也是做不了主的。